大家好，我是廖宗伟，您的汉方家庭医师。今天的题目是咳嗽的汉方生活应用。有声没有痰叫做咳，有痰没有声音叫做嗽。但是临床上呢，其实大家都是咳嗽跟痰呢，基本都是混杂在一起，是并见的。所以目前呢，就不会再去分咳或是嗽，都是叫做咳嗽。咳嗽其实也是许多呼吸道的疾病，例如说感冒、支气管炎啦、哮喘等等这些病的症状之一哦。如果是自觉咳嗽、痰比较厉害，这个病程比较长，但是呢没有其他什么症状的呢，我们可以参考这一篇的内容。咳嗽是一个比较讨厌的症状，因为它是很难受控制。比如说感冒发热了您还可以低调出门，在公共场合您不会影响到他人。但是呢，你如果在公共场合咳嗽咳个不停你就没办法低调了，因为大家都怕被你传染《黄帝内经·素问》81篇里面也单列出一篇讲咳嗽的，叫做《咳论》。古人观察到咳嗽的病因比较复杂，他是说五脏六腑皆使人咳，非独肺也，不是只有肺的问题。病程久了，五脏六腑都有可能诱发咳嗽这个症状。咳论里面呢，另外有一句话提示了平时呢，一要注重保暖，二呢不要吃冰冷的东西。他是这样说的发者肺之合也，皮毛先受邪气，邪气从其合也，寒也是入胃，从肺脉上至于肺，则为肺寒。肺寒则内外和邪，因而克之，发为肺咳。这很简单，就是说咳嗽呢是因为内外邪合体，吃冰冷的东西造成肺寒，肺部有寒，这是内。那如果这个时候遇到外感风寒，内外两个邪气并起来影响你，就会产生咳嗽。那这样很简单了，我们只要避免这两点一个注意保温，不要让自己受到风寒；第二个呢，少吃冰冷的食物或是饮品，就能够有效的保护自己，不要咳嗽。那我们在这边介绍一首汉方，出于东汉医圣张仲景先生的《伤寒杂病论》。麻杏甘石汤是一首适合风热咳嗽的汉方。身上出汗的，有点喘气的，痰是黄色的，嘴巴很渴，有点烦躁的，这种的症状就比较对症。除了咳嗽，现代汉方还把这个麻杏甘石汤的应用扩展开来了。它可以用在皮肤病上，比如说像荨麻疹、肛肠病、痔疮等等。在对症的时候，可以用麻杏甘石汤来进行调理。汉方治疗咳嗽咳痰呢，可以简单先分大类，看看是由于外感受到风邪引起的，还是说内伤。外感风寒造成的咳嗽时间通常比较短，正确的调理之后呢，恢复的也会比较快。但是如果内伤所造成的咳嗽，或者是说因为外感的咳嗽太久都没治好，它会往里面跑，会跑得比较深一点，跑到跟五脏六腑有关的内伤型的咳嗽，病程会比较长，治疗起来也会比较费劲一点。除此之外，我们也选了12首适合不同体质的汉方方的小程序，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。AI 会推荐您3首比较对症的汉方给到您参考。提醒一下，我们这边只做汉方的学习分享，请大家在条件许可下，请到正规医疗机构就医，保障您的权益。其实在《黄帝内经》的咳论的最后呢，还透露了如何用针灸治疗咳嗽的秘诀。那我们来帮您分析一下，滋脏者治其疏，五脏呢属于阴，阴井木，木火土金水，所以它的腧穴呢是属土。那六腑呢属阳经，阳井金，金水木火土，所以它的合穴呢也是属土。得出咳嗽的时候呢，其实只要依据这个症状去分它的病变脏腑在哪一条经络，在这个经络上的土穴去针灸来处理咳嗽。这个就是老祖先留给中华民族后人的秘诀。有兴趣了解如何用外治法去调理咳嗽的朋友，请点赞留言让我知道，再安排一集分享给大家。巧用汉方，让您快乐健康。